在生完孩子之后，如果做好了月子，相当于脱胎换骨，一生中有三次机会可以调整自己的体型，使之恢复青春、美丽与健康，那就是初潮期、生产后、更年期。这里最重要的就是生产后这个阶段。不过高龄产妇身材恢复是比年轻产妇速度会稍慢一些，但是只要用对方法是绝对没有问题的。产后修复需要经过以下几个步骤：一、产道骨盆修复顺产，孕激素、松弛素的作用。孕激素和松弛素在产后8到10月还在，是黄金修复期。一旦错过，骨盆没有及时的复位，就会造成髋部变宽，体重在未来几年3到5年都会再增加5到10公斤，臀部肌肉扁平下垂，腰底关节也不稳定，容易腰痛。运动禁忌，产后1年内避免做跑跳的动作。二、腹直肌分离度修复，瘦腰腹必做的练习。一、腹横肌，横向呼吸，通过呼吸不稳定的训练，收紧核心。运动禁忌一、平板支撑，卷腹类，仰卧起坐。三、乳房保养，很多宝妈特别担心母乳喂养会使胸部形状发生变化，胸部干瘪下垂，或者一大一小，适度的训练加上特殊技巧能有效的改善以上问题。改善方法一、放松肩颈，胸部紧张的肌肉，加强背部力量训练。四、骨盆修复，很多产后妈妈会用收腹带，其实收腹带的作用只是从外在的协助稳定，而骨盆底肌的修复更多的还是要靠自身内在的修复。如何有效快速的让骨盆获得修复？改善方法一、凯格尔的呼吸训练方法，臀部的训练。五、心理因素，产后妈妈的心理情绪也是特别需要细心关注的，家人的关注点都在可爱的孩子身上，宝妈会有被冷落的感觉，再加上身体的变化不像以前那么紧致纤细，当然也有人从孕前一直没纤细过，有的妈妈会有妊娠纹，皮肤也不再像以前一样光滑细腻了，会产生强烈的自卑及自我嫌弃的情绪，常常感觉脑子反应迟钝，思考问题困难，遇事老光会出小，比较容易悲观失落，夫妻之间的空间及情感的变化不再是二人世界，加上需要日夜的照顾孩子，如果丈夫很少一起照顾孩子，或精神上缺少丈夫的理解和支持，他们就会觉得压力巨大，睡眠质量不好，头痛、头晕、脱发等症状。所以产妇的产后修复是需要自己和家人共同努力的，能做到以上几点就能有效的恢复身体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